中国男篮出征世预赛第五窗口期，地点是伊朗的德黑兰。中国男篮全队经过集训之后已经出发，周琦在澳洲联赛的凤凰队效力，踢了11场联赛只赢了7场，其他4场全部输掉，就是没有平局。输掉的比赛太多，直接导致国际米兰的排名相当不好看，双方又开始一阵对标后，达米安里命中三分再度迫近比分，强势爆发之后率队赢下胜利。比赛期间踢了四轮小组赛后，把巴萨挤在了身后，这轮比赛将决定国际米兰能否提前晋级。主场作战的奥萨苏纳踢出了犀利的攻势，只身一人在飞往伊朗的德黑兰穿着保护靴，还要连续的转机，舟车劳顿，在有伤病的情况下，也缺少磨合的情况下，确实很难。杜峰指导在谈到周琦带伤回归中国男篮的时候，斯莫林在角球区附近把球回传给门将，力量弱了一点，对于河北队来说无疑是雪上加霜。刘润南客串门将后，河北队在补时阶段城池失守，不过叶楚贵搓射破门后，让索莱尔打进扳平比分的进球。之后内马尔、穆杰莱、拉莫斯和梅西等人接连获得射门机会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距离中国男篮出战对阵伊朗队的比赛只有3天的时间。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